当接到妈妈的电话时，我正被教官罚站在烈日之下，快跑跑啊！电话那头传来了妈妈揪心的嘶喊声，还有两个小时，快！两个小时之后，你们教官中有一个会变成丧尸，整个学校都会沦陷。起初我并未相信，这听上去过于离谱，可是妈妈颤抖的声音却让我心慌。后来我才知道，妈妈说的都是真的，因为我妈陷入了一种诡异的重生循环中，她重生到了丧尸爆发前的两个小时。挂下电话后，她直接给我转了10万块，让我在两个小时之内囤够至少两个月的物资，然后锁紧门窗躲起来。我的家庭虽然还算小康，但10万并不是一笔小数目，妈妈是来真的。混账东西，教官横眉竖眼地走了过来，我是让你在这里罚站的，还是让你打电话的？我带过这么多班级，就没见过你这么没规矩的学生，这么喜欢打电话是吧？行，你给我继续站，站不满两个小时别想走。我知道他是在针对我，全班那么多人，大家都会趁他不注意偷懒，可他每次偏偏只揪着我骂。我的性格挺软的，从小就这样，妈妈甚至为了让我强硬一点，还带我去看过心理医生，结果却测出了我是讨好型人格的定论。我总是下意识地讨好他人，忽视自己，受了委屈也是自己忍着。可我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越是这样，却越是被针对。上一次被针对是因为隔壁班有人出丑，大家都笑了，我也跟着笑了几声，教官就直接一脚踹在了我的小腿上，明曰，谁让你笑的时候没有打报告。最开始我真的不知道哪里得罪他了，直到后来我看到霸凌我的女室友陆梦和他走得很近后，我就什么都懂了。我低头看了眼时间，此时正好是下午2点整，教官一见我这副模样，又是像往常一样踹了一下我的小腿，语气越发恶劣，再东张西望试试，给我站好了。树荫下，陆梦和其他几个同学正吃着雪糕，一副看好戏的模样，笑嘻嘻地看着这边。可谁也没有想到，这一次的我深吸了一口气后，没有再忍气吞声，而破罐子破摔一样，抬脚就是踹了回去，疼得教官抱着脚踝嗷了一嗓子，抱着自己的脚在原地直跳。傻逼教官，姑奶奶不陪你玩了。留下这句话后，我没再浪费时间，掉头就像是没命一样的跑了出去。陆梦冲了上来，扶住了教官，怒视着我的背影喊道：“晨曦，你敢动手打教官？我看你是疯了吧！有本事你就一辈子别归队，不然你死定了！我告诉你，谁管你？两个小时后在座的各位能不能活着都是个问题。”我头也没回，争分夺秒的在心里盘算着，只有两个小时的时间，宿舍我肯定不能回去。一共才6个人，五个都在霸凌孤立我。好在正是因为霸凌，我从军训的第二天开始就一直在找租的房子。昨天刚刚在大学不远处找到了一个中意的房子，那是13楼的 loft 公寓，上下两层，月租1500，我直接租了一个学期的，没想到居然派上大用场了。13楼如果运物资的话稍微有点高，上下来回肯定会浪费一些搬运的时间，现在每一秒的时间都是生命的保障，我的呼吸不自觉的都有些加速，一边走一边拿出手机，不管了，先在某黄色软件上下一些单再说，如果买太多的物资我怕引人注意，因为那个公寓楼只有一个可以进出的正门，门口常年有着保安，大频率的搬运这么多物资我怕太引人注意，更何况接下来的日子我都要一个人度过。思虑到这里，我酌情的买了些蔬菜和鸡蛋肉，其实我并不会做饭，也对金属并没有概念，只是估摸着一通乱点，蔬菜大概花费了300多，各种肉类花费了快600。虽然不会做饭，但是买了再说，买了物资才让人有安全感。感冒药、消炎药、绷带、碘伏，各自在外卖上下单了一整盒。我一边下着外卖订单，一边率先冲进了学校的超市里，拿着超市的购物篮，先是将货架上的方便食物全部都搬空，方便面差不多50袋，其他的速食食品50袋，仅仅是这样，购物篮就已经满了。我环顾了一下四周，目光落在了售卖的行李箱上，和往常不一样，我连价格都没有看。提着两个最大 size 的行李箱来到了收银台前，继续按照行李箱的空间搬运着其他物资，方便速食差不多一个月的塞满一个行李箱，1.5L 的水买了大约30瓶，这两个是必需品，无论如何都要拖回公寓里，毕竟接下来的两个月就靠这些活了。看着收银前堆成小山的速食，收银员眨了眨眼睛，同学，这些你全都要是吗？我的心砰砰直跳，额头已经渗满了汗，点了点头，麻烦快点结算，我赶时间。话是这样说，但是东西太多了。收银员一件一件地递着食物，就在这时，超市的门被推开，几个女生一边聊着天一边走了进来。用冰水敷真的有用吗？肯定有用啊，你没看到教官的脚踝都肿了？晨曦那一脚踹的可真狠啊，有够狠毒的。忽然间他们顿住了身子，齐刷刷的看向了收银台的我。陆梦眯了眯眼睛，晨曦。我没理他，专心的将我的方便面随手拿着一大袋馒头和老干妈一件件的放进行李箱里，看了眼时间，此时已经2:20了，我还能用这两个巨大的行李箱运至少2趟物资，而这里还有不到100分钟的时间，这里将会变成人间地狱。陆梦环抱着双臂走了上来，不屑地瞥了方便食物，阴阳怪气地问，你这是去哪里逃难啊？2.5块一袋的方便面他买了这么多，想来也是，2.5块在学校食堂根本打不了一个菜，吃方便面却可以吃到饱，啧，多寒酸啊。见我不理他，只是小心地将食物放好后拉上了行李箱的拉链，其他几个室友见状也冷嘲热讽道，有些人从怕是一辈子都没吃过什么好东西吧，把这玩意都当成个宝，看了觉得真可怜。我的内心却是一声轻斥，笑吧，都笑得再大声点，你们现在根本不会相信，在一个月之后自己会为了这一袋廉价无比的食物挣得头破血流，下跪磕头。二，我拖着两大行李箱的物资到达公寓门口时已经2:40了，
真是越怕什么来什么。一共两台电梯，居然全部都停在了20多楼一动不动。一个声音忽然冷不丁的从身后响起，怎么自己拖这么大的行李啊？我吓了一大跳，扭头一看，是一个约莫50出头的光头男人。他穿着保安服，个子不高，皮肤黝黑，正双手背在身后不停地打量着我，眼睛不大却透着金光，微微一眯，好似随口询问，小姑娘，你这里面都装的什么呀？需要帮忙吗？我刚搬来这里，都是一些衣服和日用品。我拖着行李箱往旁边挪了挪，不用了，我自己可以。好在电梯终于停靠了下来，我连忙拖着行李走了进去。谁曾想这个保安老头也跟着走了进来。狭小的电梯间里，我能明显的感觉到身后人的目光正直勾勾地盯着我。我扭头看着他，去哪喽？他摆摆手，不用管我。我没再吭声，抬手按下了电梯按钮。租的房子在13楼，但是我留了个心眼，按下了10楼。10楼到了以后，我拖着行李箱走了出去，确定老头没有跟下来以后，这才换到了另一个电梯，来到了13楼，打开了门锁。我刚一进门口，就将行李箱里的东西全都倒了出来。正巧这10点的外卖也到了，大大小小的东西堆满了整个门口。我顾不及收拾，合上了行李箱，继续去公寓门口的便利店搬运物资。接连继续搬运了2趟后，再一看时间，距离丧尸爆发还有25分钟。其实完全可以再搬运一趟，但我不敢冒险。看着堆成了小山的物资，我决定收工。这些东西别说2个月了，半年都够我一个女孩子吃的。米面粮油各一大桶，方便面我囤了100袋，甚至还买了不同口味的自热小火锅20个，酸辣粉15袋，饺子和馄饨分别10包。除此之外，还有一些火腿肠、薯片、各种小零食。喝的不单单有矿泉水，还有大瓶的冰红茶、可乐、雪碧。我一样提了一升装的蔬菜、肉类，全部都塞满了冰箱。女生用的日用品囤了3个月的量，为了以防万一，充电器囤了5个，充电宝10个。看了一些灾难片里，丧尸对声音特别敏感。我的耳机丢了一个，去便利店的时候还特意买了2个耳机。一切准备就绪了，我将门仔细的反锁好，又搬来了客厅的茶几堵住门，接着关掉了客厅的灯光，拉上了窗帘后，整个人都疲惫的瘫坐在了沙发上。再次看了眼物资，莫名有一种劫后余生的畅快感。这期间妈妈给我打好几个语音，我都没有接到，这下终于有空给妈妈回了微信。得知爸爸妈妈也已经准备好物资，锁好门窗，都在静静的等待着3点钟的到来。虽然一家人因为相隔2个城市没能在一起，可以得知彼此都处于一个安全且物资充足的环境里，莫名的让人觉得心安。我一边在相亲相爱一家人的群里和爸爸妈妈聊着天，一边掀起窗帘的一角，从13楼的这个角度刚好可以看到学校的操场。此时正是原地解散的时间，所有人都说说笑笑的，对于接下来的噩梦毫不知情。我关上了家庭小群，看了一眼班级群，才发现自己俨然已经成了名人。从学校的论坛到贴吧再到表白墙，无疑不再充斥着对我的批判与刷屏。虽然帖子是匿名的，但我很清楚的知道这些全部都是陆梦做的。从开学分宿舍的第一天起，他就像是我的噩梦。陆梦长得很漂亮，军训才一个星期就被封为班花，骨子里刻满了傲慢。他觉得我不爱说话，说我有心理缺陷。从一开始的调侃变得越发的变本加厉。印象最深的是有一次在食堂碰到了他，见我一勺一勺的将食物吃得干干净净，嗤笑着说了一句，天哪，你吃得真干净，这盘子都不用洗了吧，活该你胖成猪。说真的，我要是胖成你这样，我就不活了。我真的胖吗？1.65米的身高，105斤，虽然称不上多瘦，但是说胖成猪也太夸张了吧。我真的很不懂陆梦和他的那几个朋友，好像都以吃不完饭，食物浪费的越多越光荣。从前我的讨好型人格让我总是忍受着他的讽刺，我也总是下意识的害怕会和别人的关系变得糟糕。可是现在，忽然楼下的尖叫声打断了我的思绪。我探头一看，发现学校操场乱成一团，所有人都在尖叫着跑开，有几个人一边走一边歪着脖子，动作怪异的嘶吼咆哮着。再一看时间，分针俨然指向3:50，怎么回事？难道丧尸提前爆发了？一时间我的冷汗直流，还好自己刚才没有贪图更多的物资，如果在3:35的时候下楼搬运第3趟物资的话，那我现在还能不能毫发无伤的上来就是问题了。拉着窗帘的卧室有些昏暗，我周围的安静和楼下惊慌到四处逃窜的气氛形成了一种鲜明的对比。丧尸的传播速度比我想象的要快得多，路上已经不乏许多歪着脖子、脸色铁青、浑身是血的感染人类。他们犹如感受不到任何的痛觉，只知道一味的撕咬进攻，队伍越来越大。虽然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心理准备，但画面的血腥还是让我心里不适。我悄悄地合上了窗帘，顺便摸过来了一瓶奶茶，喝了几口压压惊。不多时，公寓外的走廊上也传来了奔跑声和尖叫声。我看着自己紧锁的房门和挡在门口的茶几柜子，深知自己只要不开门，不发出声音，就不会把丧尸引过来。可是外面的声音却是那么撕心裂肺。开门啊，快把门打开！听着声音，应该是和我差不多年纪的女生，不出意外的话，也是不愿意住校，自己在外房的学生。杨开剑，我知道你在里面，我只是出门买了点东西而已。我上来的时候，丧尸还没有跟上来，你就把门打开一点点，让我进去行吗？我求你了，你不是说你爱我吗？你昨天不还和我许下了毕业就结婚的诺言吗？你开门啊！呜呜，女生绝望的哭泣声在这种乱世下显得格外凄凉。我叹了口气，听这意思应该是2个情侣，女生出门买东西，男生在家发现丧尸爆发后就叫门反锁了。我有些于心不忍，毕竟从小的性格就软，而且又有讨好型人格，一时间我竟然有些犹豫要不要为这个女孩子打开一扇生命之门。正如她说的，
丧尸还没有蔓延到这个楼层，只要我愿意打开我面前的这扇门，那就是他的生命之门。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屏幕忽然亮了一下，我一看发现是妈妈传来的信息，不要开门。我惊了，妈妈是在我这里安摄像头了吗？不然她怎么会知道我正在犹豫要不要给外面那个孤立无援的女孩开门？妈妈知道你从小就很善良，心肠软，所以总是被人拿捏，被人欺负。但你要知道，人心永远比你要可怕的多，乱世里更容不下善良。外面那个女孩子你觉得很可怜是吗？你觉得人可以将心比心，但你不知道的是，外面那个女孩最后却为自保，亲手将你推进了丧尸堆里。女儿，你有一世就是这样死的。看到这，我的额头布满了细细密密的汗，一瞬间定在了原地一动不动，内心泛起了一股冷意。下一秒，我没有任何犹豫地重回到了卧室里，将耳机插在手机上，塞住了一个耳朵，然后被子一盖，看起蜡笔小新来。外面的惨叫声与求救声再也和我没有一点关系，我现在只想自保，最后能够平安地和家人团聚。果然就像我推测的那样，只要有足够的物资，只要拉紧窗帘，不发出来声音，就不会被丧尸发现，更不会被丧尸找到这里。我平安地度过的第一天，早中晚定点的在家庭群里和爸爸妈妈分享日常和心情，互相鼓励打气，以最后一家人都平安的团聚为目标。手机也开始推送一些安抚人心的新闻，国家不会放弃每一个正在逃难的人民，请大家相信我们的国家光明一定会到来。虽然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到来，但是接收到这种新闻时，内心多多少少的踏实了一些。丧尸爆发的第四天，大街上灰蒙蒙的一片，游荡着一群行尸走肉，再也不见一个活人，整个城市陷入了死亡般的沉寂，很多人的物资已经用完。天空中有许多带着物资的无人机随机投放食物，每落地一样物资都会引来无数的丧尸咆哮着獠牙扑上来，但谁又敢真的出去捡物资呢？也有一些人实在忍受不了饥饿，猫着身子悄悄地上街去捡，可却稍有不慎便被几百个丧尸围剿，最后便不是感染的问题了，而是接近尸骨无存。我害怕再过几天网络会断，甚至电都用不了，已经将十个充电宝都充满了电，还下了一些电影，以防真的断网以后会觉得太难打发时间。丧尸爆发的一周，我的物资依旧是堆到满满的，这是我现在最大的安全感。下午我收到了一条群聊艾特，打开一看居然是宿舍群，有人艾特了我，问你还在吗？陆梦，你躲在哪里呢？没见你回宿舍呀，你那还有吃的吗？四，我简单的扫了几眼信息的内容，然后就将手机扔到了一边，并没有打算回复。约莫过了几十分钟，手机屏幕再次亮了起来，又是连续的几条艾特，都是出自于同一个人，陆梦。陆梦，装看不到是吧？说话呀。陆梦，我知道你那里有东西吃，丧尸爆发前我在学校超市碰见你的时候，你可是囤了整整两个行李箱的吃的。陆梦，少给我装死，你那么多吃的分给我们一点会死吗？晨曦，做人不能太自私，你知不知道我们已经多少天没东西吃了？知道啊，我当然知道，宿舍本来就不可能囤多少东西，估计陆梦那几个人吃的都是前些天剩下的食物，或者平时买的一些小零食什么的。现在七天过去了，宿舍五个人恐怕早就已经断粮了。说来也巧，我原本计划十月一的时候和爸爸妈妈一起去大西北玩，所以早早入手了一台无人机，想要到时候带着去俯拍大西北的美景。无人机刚刚收到货还没一周，甚至我连包装都还没有拆，此时此刻就放在茶几上，只要我想，完全可以将一些轻便的食物绑在无人机上，然后趁着天黑，借着丧尸的视觉障碍给陆梦他们运送一些食物。如果是从前那种性格的我，一定会尽我所能的去帮助他们的。可是现在在经历了短短几天的末世，见识到了许多人情冷暖，我忽然就像是开窍了一样，觉得自己以前简直就是纯纯的大怨种，超级无敌大圣母陆梦仗着我性格软霸凌了我那么久，如今他要是来求我给他一口吃的，我尚且还可以考虑一下，可现在他到底在拽什么？我拿出来了一片面包咬了一口，然后拍了一张面包的照片发到了群里，真香。没错，我就是故意的。很快陆梦他们几个人就炸了，陆梦，我们现在都在宿舍，你快点带着你的食物来和我们会合。我只回复了一个字，不。陆梦，你说什么？你有种再说一遍。晨曦，我让你拿着食物来和我们会合，立刻马上。见我不再回复了，其他几个舍友开始一改往日附和陆梦的姿态，而是好声好气地说着，晨曦，我们没有别的意思，你一个人在外面遇到丧尸也不安全啊。对呀对呀，你来找我们会合，有什么事大家可以一起顶着，我刚才趴在门上听了，我们宿舍附近没有丧尸。晨曦，你快来吧，人多力量大。陆梦，行了，你们几个能有点出息吗？减肥的时候七八天不吃饭不照样活得好好的？我们宿舍有他没他有什么两样？晨曦，别以为你有几口吃的就多了不起，老娘现在不稀罕了，真是给你脸了，活该你没有朋友。我冷笑了一声，并不生气，也没回复，只是直接将群消息调成了免打扰模式，按掉了手机屏幕。一转眼又是到了晚上，丧尸的视力并不好，夜晚的行动会缓慢很多，我已经养成了晚上不开灯也不拉窗帘的习惯，只是偶尔会透过窗帘的缝隙看一看外面的世界，如今还有网络，每天和爸爸妈妈聊天，确定彼此的安全就是我的精神食粮。晚上不饿，我拿了瓶可乐，一边喝一边和爸爸妈妈在家庭小群里聊天，顺口便提起来了宿舍这件事。妈妈问，你那里有无人机吧？要给他们运送食物吗？我想了想，不要。妈妈发来了一个开心的表情包，我们闺女真的有在改变，不给就对了，有一世你就是给他们运送了物资，最后却把丧尸给吸引到了公寓附近。说真的，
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在我妈循环重生的设定里反应过来。听她的意思，我好像真的因为自己的圣母心挂了很多次啊。末日爆发的第八天，书上说人最多只能一周不吃饭，不然就很容易发生生命危险。昨天在群里还无比嚣张的陆梦，已经在饥饿的状态下敛去了大半的嚣张。那么高傲的一个人，现在为了一口吃的正低三下四的恳求我，你到底躲在哪呢？如果离宿舍很近的话，我们自己派人去拿吃的也可以。晨曦，我知道我以前做的太过分了，你别和我一般见识行吗？你给我们五袋方便面，不，三袋就行，算我求你了行吧。你要是不解气，我跪下来求你，再没吃的我们真的要饿死了。大家都是同学，你真的要眼睁睁的看着我们去死吗？我错了，以前都是我的错，你随便骂我侮辱我，把我给你的伤害统统还回来，只要你给我一口吃的就行。晨曦，我求求你，我真的要不行了。看着陆梦的这些信息，我站起来了身子，从客厅里掏出来了一袋方便面，然后转身走进了厨房烧热水准备泡方便面。在等待热水烧开的途中，我没有任何犹豫的退出了宿舍群。五，丧尸爆发的第九天，我最害怕的事情终于还是发生了，网络开始瘫痪，完全的断水断电了。断水断电倒还好，毕竟我囤了足够多的饮用水，厕所也用全部的桶接满了自来水。至于电的问题，因为时间实在是太短了，我没有那个时间去购买太阳能发电板，只能最大程度的准备充电宝，并且在这些天里已经将这些充电宝全部充满。但问题就是一旦失去了网络，我就无法再得知外界的任何信息，也没有办法和爸爸妈妈每天聊天打气了。那种与世界脱节的恐惧感认知在某一瞬间强过了外面的丧尸，可是又能怎么办呢？我只能给自己打气。妈妈说丧尸在两个月后就会得到控制，现在已经熬过快十天了，我提前下了很多打发时间的视频，但是充电宝只有十个，所以每天我只规定自己两个小时可以玩手机的时间。其实玩手机无非也就是看看提前下好的蜡笔小新或者小说，剩下的时间只能像个幽魂一样在家里无所事事的飘来飘去。不经意的一瞥，我看到了很久之前自己买到家后就垫桌腿的字帖，抽出了字帖认真的练了两张。丧尸爆发的第十二天，我多么希望此时此刻能和爸爸妈妈一起，就算是蜗居在家里，一定也比现在自己一个人更要幸福的多。活着和爸爸妈妈团聚成为了我现在唯一的念想。断网断电的这几天，我真的快要疯了，若不是看着表上还在转动的指针，我恐怕要对时间没有任何的概念了。现在最大的活动就是到了晚上可以掀开窗帘看一看外面。丧尸爆发已经快两周了，人们从一开始对丧尸的恐惧已经逐渐的发展成了可以壮着胆子两三个人结伴一起偷偷的溜到大街上去捡物资，有些身手矫健的就算遇到了几只丧尸也可以周旋一下然后迅速的逃离。比如现在我看到了有个30多岁的男人，很高很壮，手臂上缠着绷带，正躲在一辆越野车的后面，探头打量着前面的丧尸状况。可恐怖的是，一只丧尸此时此刻正静悄悄地站在他身后的柱子旁，离这个男人不过10米的距离。我捂住了自己的嘴巴，内心不断地喊着，快回头看看啊，丧尸就在你的身后，快跑。终于在这个静谧的夜里，楼下发出了男人惊恐的叫喊声。我躲在13楼的窗帘后面，远远地看着这个人拼尽全力地和丧尸对峙，一时间有些恍惚，那种惊险的感官就像是第一次看丧尸片时的震撼，只是现在的心境和那时候完全不同，此时此刻完全是电影里的故事照进了现实，而且更加的惊心动魄。要不是饿得不行了，谁愿意出来冒这个险呢？我叹了口气，悄悄地合上了窗帘。丧尸爆发的第16天，今天的天气格外的好，久违的阳光将这个城市照得格外明媚，若不是街上空空荡荡的，地上满是狼藉，我真的会以为这些天只是一场噩梦。眼下已经9月中旬了，气温开始降了下来，我有些庆幸不是在最炎热的时候爆发了丧尸，不然像我这种天生怕热，夏天离不开空调屋的人怕不是真的要哭死了。等到天黑以后，我和往常一样又坐到了飘窗前，这次更大胆了一些，我开了一点窗户想要透透气。我家在13楼，这个高度很给人安全感，而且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周围的丧尸已经开始朝着其他地方迁移，比刚刚开始爆发的前三天已经少了太多太多了。可偶尔视线扫过空荡的街道，看到不知从哪忽然冒出来一只丧尸，还是会吓一跳。我看着窗外发呆，忽然间看到了一架无人机直直的朝我这个方向驶来。六，这个实打实的把我给吓了一跳，下意识的就想关掉窗户，直到我看到了对面楼上有一个和我差不多年纪的女孩子正小心翼翼的和我招手，示意我把无人机拿进来。我这才发现无人机上贴着一个纸条，我有些莫名其妙的心跳急速，打开了窗户后将粘在无人机上的纸条撕了下来，然后像个贼一样的关上窗帘，这才打开看了起来。映入眼帘的是几行秀气的字迹，你好呀，我是你对面的邻居，我住在15楼，你也一个人住是吗？没有网我快要憋疯了，最开始看到对面13楼的窗帘一到了晚上就在动，我还以为是错觉，没想到真的有人，我好开心呀，我们可以朋友吗？我叫林城，你叫什么呀？我是第一次和人以这种形式在这样的场景下用文字交流，但不得不说我也有些激动和开心的，毕竟这是断网这么久以来我第一次和除了自己以外的人联系。当即我就跑到了书桌那边撕下来了一张纸，然后刷刷刷的给那个女孩子回信，我叫晨曦，是大一的新生。接下来的这段时间里，我和林城一直在互写纸条，渐渐的由一开始的几行字慢慢的可以一个人聊满一整页的纸，我们什么都说，从追星八卦一直聊到专业课题，甚至双方的情感史都互相打探得清清楚楚。我说自己是万年单身狗，
母胎 solo 林成回，那咱俩真是活该成为好基友，单身狗的磁场都是这么的相合。通过这些天的纸条沟通，我得知了林成也是 A 大的新生，最让我惊喜的是他也是摄影专业，我在一班，而林成则是在二班，这种奇妙的缘分更是拉近了我们两个人之间的距离。我和林成约好了，如果这次可以熬过去，等到丧尸被完全控制住的那一天，两个人就合租在一起，当面聊一整个通宵。其实我很好奇林成怎么也会提前囤了那么多的物资呢，而且他是提前了一周就开始囤东西，据他描述，他的家除了睡觉的地方，其他都被物资堆得满满的，只剩下走路的过道了。我直呼内行，询问他是怎么想的，为什么会提前囤了这么多的物资。林成，如果我说我是重生来的，你会信吗？看到林成的这行字时，毫不夸张地说，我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只觉得缘分真的很奇妙。林成又问，你的东西够吗？如果你没有吃的可以给我说，我用无人机给你运吃的。晨曦，我们一定可以坚持到重见光明的那一天的，到时候我们要做死党。死党这个词真的很美好，这大概是末日来临以来我第一次在除了父母以外的人那里感受到的温暖。末世下的物资何其珍贵，许是林成的物资真的很多，但是他愿意拿出来分给我的那一刻，我还是会觉得很开心。丧尸爆发的第30天，今天晚上的月光很温柔，我和林成已经很聪明地利用无人机在两家的窗户前拴了两条长线，这样就算无人机最后没电了，我们也可以拉动长线传纸条。借着明亮的月光，我趴在窗台上面，在干净的纸上一字一顿地写下了一句话，林成，我想我爸爸妈妈了。气，今天我像往常一样醒来，却有一种头沉晕眩的感觉，眼下已经10月份了，我却冷到打了个颤，我不由得心里暗叫了一声不好。下楼走到客厅，翻出来了体温计测了一下，39.9度，我很少发这么高的烧，在这种乱世下发烧更是让心胆战心惊，还好我有提前就准备好了的退烧药，我连忙吃了一颗，没有什么胃口吃饭。我喝了点水后便走到了窗台那边，和林成每天传送纸条已经成了一种习惯，我给他写了一个今天不舒服可能要多睡会的纸条后，便又回到了二楼卧室，多穿了一些衣服，将冬天的羽绒服都套在了身上，然后盖着厚厚的被子补了个回笼觉。再次醒来的时候天都黑了，我躺了一身的汗，并没有觉得好转，反而觉得身体更虚了。我摸索过来，体温计再次一量，好家伙，这都直逼到40度了，我吓得不行，加大了药量，这一次的发烧反反复复了快3天才终于见到好转，今天已经没有再起热了，但是依旧鼻塞和嗓子痛。我吃完药后终于有心思来到了窗台前，掀起窗帘的一角时，这发现堆在门口的纸条都已经快叠成一个小山了，我连忙打开窗户将纸条拿了进来，发现都是林成担心我的话，再一抬头看向对面，恰好林成也在窗台前，他几乎是第一时间将刚刚写好的纸条给我传了过来。你好点了吗？我守在铁窗前3天，你终于出来了，我差点以为你被丧尸吃了，我别提有多诧异了。林成这几天居然一直为了我守在窗户前，一时间我又内疚又感动，连忙给他写了个纸条，我的烧已经退了，现在已经好多了，抱歉啊，让你担心了这么多天，你没有事就好。对了，你有听到大喇叭喊的东西吗？我表示不清楚，什么大喇叭？可能因为身体太虚弱了，我竟然毫不知情。林成这才又是解释道，前些天学校的大喇叭放出来的声音，说是幸存者可以自行前往基地，若是通过了门口的机器检测，确定身体没有被感染的话就可以进入，基地里有最安全的保护，也提供了一日基本所需的餐食，听说还有网络呢。我查了，那个基地在高铁站附近，你想去吗？高铁站？那不是离我们这里有将近半个小时的车程，我们没有交通工具，在有充足的物资下，不如老老实实的窝在自己的小家里，只要不出去，那就永远不会将丧尸引上来。我将自己的想法传给了林成以后，林成表示赞成，我们两个人都决定按兵不动。很显然，周围的幸存者已经蠢蠢欲动了，一般人就算家里有囤粮的习惯，可是现在已经过去快30天了，与其被动的等死，倒不如主动的去创造可能。我已经看到有很多人趁着天黑开车想要逃亡，有的人很幸运的上了车然后顺利的逃走，有的人却是在还没有上车之前就已经被丧尸发现，直接原地变异。八，丧尸爆发的第60天，我已经一个多月没能和爸爸妈妈联系了，不知道爸爸妈妈现在还好吗？这种未知的恐惧总是在夜里不停的放大。为什么呀？如果已经整整2个月了，当初妈妈告诉我丧尸2个月之后就会得到控制，可是现在这种局面，我完全看不到事情有在好转的可能，难不成这一世里的故事主线变了吗？想来也不是没有可能，毕竟这一世里丧尸都提前爆发了10分钟，结束的日子终究在哪里呢？丧尸爆发的第90天，转眼间已经3个月了，我的物资还有不少，只吃了一半左右，但是女生用的姨妈巾我只囤了3个月的，不过还好林成很是大气的，用无人机给我送来了几大袋姨妈巾，我给林成送回去了几袋海底捞的番茄牛肉粉，他说他买这个口味的牛肉粉只是随手拿了几个，没想到很好吃，现在已经吃完了，可是他又好馋，巧的是我也很喜欢这个口味，家里还剩3盒余粮，我给他了2个，自己留下了一个，很难想象我和他在这末日里能变成如此惺惺相惜的朋友，从默契到口味再到三观，都是前所未有的契合。丧尸爆发的第100天，天气已经彻底转凉，如今已经11月中旬了，一个学期都快要过来了，很难想象我们是从开学军训的时候就开始末日逃生了，时间很难熬，又意外的过得很快，周围一到了晚上越发的静寂，不知道这些楼里除了我和林成以外还有多少人存活了下来，我只知道街上很荒凉，秋风起，
落叶飞舞，就连丧尸都变得很少见了。丧尸爆发的第120天，今天我有一个很重大的发现，我在楼下看到了一些乘坐防弹车甚至开着坦克穿着迷彩服的男人，他们歼灭了许多游荡的丧尸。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眼窝浅，看到这些人的时候我居然很想哭，因为我想起来网上那句话，总有人会替你负重前行。不知道为何，看着那些身穿迷彩服的身影，我忽然间像是被注入了力量，越发的相信重见光明的那一日离我们已经越来越近了。丧尸爆发的第150天，转眼间就快要过年了，这一切并不是我的错觉，丧尸真的已经少了许多，但我知道还不到全面清零的那一天。大街上随处可见腰间挎着枪支正在到处巡逻的警察叔叔，他们好像并不畏惧丧尸了。凌晨在末日来临前准备了一个收音机，偶尔可以接受外面的信息。听说现在防疫疫苗已经研发出来了，解封终于有希望了。偶尔会有行人裹着厚厚的衣服，一边打量着周围的环境一边出门，还没走几步就直接被警察给赶了回去。如果遇到的是丧尸，那便直接一枪爆头。晚上我的家门忽然被人轻轻的敲响，我犹如受了惊的兔子，猛然的扭头看向紧闭着的房门。就在这时，门口有人压低了声音的说，闺女，是我们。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连滚带爬的冲到了门口，声音颤抖的叫了一声，爸妈。哎，真的是我爸妈。我拼命的将茶几移开，猛地推开了门，映入眼帘的是两张苍老憔悴却又无比熟悉的脸，我直接哭了。在爸妈进门后，我抱着他们哭了很久都不愿意松手，所有的强撑在爸妈面前完全卸了下来，只剩下了内心最低处的信任和踏实。我妈也在哭，不停地摸着我的肩膀打量着我，让妈看看不错吗？看着比上次见你的时候胖了，看样子我们闺女这几个月没有挨饿。爸爸也抹了把眼泪，却打趣地拍了拍我的头，好了好了，这么大的孩子哭得鼻涕泡都出来了。在沙发上坐下来以后，我看着爸爸妈妈鬓角泛白的头发，声音有些哽咽，爸妈，你们瘦了，两个人都足足地瘦了一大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闺女啊，不重要，重要的是一切都熬过去了，现在我们一家人终于团聚了。我不肯依着爸爸妈妈随便用这几句话就糊弄过去，逼着他们说出实情。原来我爸妈在丧尸爆发前几个小时就已经搭上了前往我这个城市的动车，在动车停站后的十分钟，丧尸就已经开始大规模的爆发了。我不禁捂住了自己的嘴巴，也就是说丧尸爆发前你们就已经到了我这个城市，这几个月一直都生存在这里。之前骗我说什么在老家里囤了很多的物资过得很舒服，都是在骗我的。最开始我和你妈都很绝望，可是在你妈重生循环了几次，每一次都是在动车上醒过来以后，我和你妈就妥协了，也认命了，我们怎么样无所谓，但是你却有提前两个月囤物资藏好的可能，所以才为什么一开始不告诉我实情呢？那你和妈妈这几个月躲在哪里呢？傻孩子，我们告诉了你实情，你还坐得住吗？这些天还能过得好吗？其实也没啥，我和你妈一下动车，在别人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就飞奔，用五分钟的时间冲出去，尽可能的在便利店囤了一些吃的，然后就躲在了高铁站的一个储物间，那是你妈重生了好多次才找到的绝妙地方，很偏僻，而且因为地方很小，门也牢固。每当我和你妈熬不下去了，一想到再熬熬就能好好的见到我们宝贝闺女，一家人团圆了，再难我们也熬得下去了。看着我不断变化的神情，妈妈连忙又说，别担心闺女，就是前一个月难熬了一点，后来基地就建在高铁站旁，我和你爸就想了一些办法躲避了丧尸，混进了基地里，可你们还是消瘦了很多呀。我忍着泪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来，最后站了起来，爸妈，我去给你们拿吃的。我一边撕着速冻水饺的包装袋，一边擦着眼泪，本来不想哭，可是眼泪就是止不住，怎么也擦不干净。我从来不知道爸爸妈妈在这几个月里受了这么多的苦，可他们却为了不让我担心，选择什么也没有告诉我。从前些天开始，电路水源已经开始陆续的恢复了，我用电磁炉给爸妈煮好了饺子后端了上来，满满的两大盘，爸妈招呼着我一起吃，我也顺势坐了下来，饺子热气腾腾的，一家人围在餐桌前，美好的就像是做梦一样。再一看时间，居然已经过了零点，今天就是大年初一了。虽然外面的环境依然很艰苦，但我却觉得这是我过得最幸福的一个年。十，丧尸爆发的第150天，这些天我已经适应和爸爸妈妈窝在这个30几平的小窝里，爸爸妈妈睡在楼上的主卧，我睡在客厅沙发。一开始我爸不同意，非要我和我妈睡在楼上，被我严词拒绝后，他不得已才顺从了我的话。一家人在一起团圆的日子，就连末日的时间也变得没有那么难熬了。我们一家人还是很少出门，虽然丧尸现在看上去已经被控制住了，可是一日不到国家宣布清零的那一天，就会有一日被感染的风险。我每天还是会和凌晨传纸条，他得知了我爸妈冒死也要来找我，表示十分的羡慕。不知道为何，我从未听他提起过他的爸妈，但是我并没有多问。今天已经是丧尸爆发的第170天了，如今已经立春，基本的水电网络已经完全的恢复，除了封闭隔离以外，似乎和以前已经没有了什么两样。这天我帮妈妈备着菜，爸爸在一旁给我快要哭死了的仙人掌浇水时，外面忽然爆发了欢呼声。怎么回事？我和妈妈面面相觑，几乎是同一时间的掏出来了各自的手机，果不其然，手机上已经连续的推送了许多头条消息，丧尸已经全面清零了，我们熬过去了，我们胜利了。走廊外已经传来了有人奔跑欢呼的声音，我一下子瘫坐在了地上，这场噩梦终于结束了。又是一年开学季，谁能想到上一次我来学校还是大一正在军训的学生，而这一次来学校就已经变成学姐呢？我遇到了几个同学，
但是他们似乎对我在窃窃私语，听说陆梦死了，被饿死的，而我见死不救的消息不知怎地就被传播了出去。但是我现在并不在乎他们怎么想我，也不再在乎他们是不是孤立我。经过了这么长时间的末日，我的性格早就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转变。就在这时，我的肩膀忽然被人拍了一下，一个清脆欢快的声音在我的身后传来过来。你好呀，我患难与共的死党，我们终于见面了，这次要一起面对面的聊到通宵哦。全文完。